现在画面看到了这个历史有声书有声书版权开放26时，全文逐字念的。从那个资料库找出文字，然后再用电脑程式把它拨卡来念的呢。看早期都是全萤幕的，后来用手机程式 T2S 也可以念了，然后在日文也可以念，然后来演变成手机程式 T2S 来念，念一整段一整段，有做记号反白，然后来有浏览的，然后来演变成这个也是全萤幕。来，有没有看到三国志下这个是变成双萤幕了？双萤幕左边可以浏览，右边可以那个逐字念了。哎，有没有看到？还有黄底的，底色黄色的时候看久了，眼睛比较舒服，心情愉悦。时间长一点的，比较不会那么快就被广告了、情谊的影片就给干扰侵入了。你看那个缩图下面有红线，还那么长，那就是表示有观看那么长了，观看的记录了。